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台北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近年来的代谢症候群备受关注。目前有研究就发现，幽门杆菌与代谢症候群胰岛素阻抗慢性荨麻疹有关，因此就建议有这些困扰的民众接受幽门杆菌测验，适时的面菌治疗。有医师门诊发现，30多岁林先生健康检查时发现有幽门杆菌感染外，还有腰围超标、血糖、三酸甘油脂偏高的问题，同时也是代谢症候群的病人。我们本来认为这个糖尿病啊，可能是万病之首，可是后来发现糖尿病之前呢，我们可以发现有代谢症候群，就还没有出现糖尿病的人，他可能腰围、血压、血糖、血脂肪又有一些异常。那这种代谢症候群的人呢，可能有胰岛素阻抗的问题。那胰岛素呢，就是体内来分解，来把血糖带到细胞的一个物质。那胰岛素阻抗就是指这个脂肪细胞啊、肌肉细胞与肝细胞对正常的胰岛素浓度不能产生反应的情况，所以这些人就需要有更高浓度的胰岛素才能维持正常的血糖。那这跟我们肠胃科的关系呢？幽门杆菌其实，就比较熟悉。幽门杆菌是多种胃菌的致病因子，包括胃发炎、胃溃疡，胃癌，包括胃腺癌、胃淋巴癌。但是也有一些跟胃以外的问题有关，比如说像缺铁性贫血，像维他命维生素 B12 缺乏，或是像一种特别的血小板低下。那最近有研究发现，可能跟刚提到的代谢症候群，甚至胰岛素阻抗也有关系。所以幽门杆菌影响的除了胃以外呢，还有胃以外的器官。那胃以内的就包括像如果你有胃痛啊、消化不良啊，或是有胃发炎、胃溃疡，或是有胃癌的家族史，甚至你是家人有这个幽门杆菌胃的问题，会建议你做这个幽门杆菌的检查。另外就是刚刚提到，因为现在发现有一些胃以外的问题，也可能跟这个幽门杆菌有关，所以如果有代谢症候群、胰岛素阻抗，甚至慢性荨麻疹这些问题，也可以考虑验一下幽门杆菌。检测幽门杆菌的方法呢，有抽血、呼气、粪便跟胃镜的切片。那胃镜的切片是比较侵入性的检查啦，所以可以先考虑做呼气或粪便。抽血的话，因为有一些比较不准，所以就不是那么建议。最后，这个是今天的主题，就是门诊看到说幽门杆菌的人常常也是代谢症候群的患者。那当然，这句话其实不代表这两个问题是谁是因谁是果啦，毕竟这两个问题都是很常见的，像幽门杆菌可能有20%到30%的人都有，那代谢症候群也最近40岁以上的统计，可能也有30%的人也都有代谢症候群，所以或许也只是一个巧合。不过呢，你治疗幽门杆菌不会有太辛苦的过程，所以也是建议，就如果有这个代谢症候群的人，可以除了饮食和运动，这大家都耳熟能详之外，可以考虑进行幽门杆菌的灭菌。那灭菌的话呢，就是杀菌的过程，因为会有抗生素跟制酸剂，它搭配组合来治疗。那灭菌后也要是确定有没有成功。那如果说再感染，其实还是会有再感染的机会，所以还是要定期追踪。最后就是提醒大家，幽门杆菌与多种疾病有关，除了胃的问题，胃问题当然大家最怕是胃癌啦，那当然还有跟其他问题有关。那要注意环境啊，食物的清洁，降低传染的机会。那幽门杆菌可以造成一些消化系统的症状，所以胃镜的检查也是非常重要的。那至于这个今天讲到代谢症候群的患者，除了运动饮食之外，可以考虑接受幽门杆菌的检测，降低幽门杆菌的影响。幽门杆菌是多种胃病的致病因子，从胃炎、胃溃疡、胃癌到胃淋巴癌都证实与幽门杆菌相关。缺血性贫血、维他命 B12 缺乏也可能是幽门杆菌造成的变化。
那其实这个只是一个在我们诊间的观察啦。那到底原因是什么很难界定，但毕竟这代谢症候群也是一个很常见的问题，那幽门杆菌也是很常见的问题。如果说可以利用这个机会好好的检查看看有没有幽门杆菌吧，那个幽门杆菌根除也是一个对身体健康啊，或者是对大家环境有改善的一个很重要的一步。其实有很难跟你说为什么啦，但是其实真的会影响的，虽然胃一定会影响到它，会造成发炎的情形。那发炎的情形，有些人会更严重，变成溃疡，有些人甚至跟胃癌有关，还有一种是胃的淋巴癌有关系，这个的证据就比较明确了。那至于间接的这些营养的吸收啊，或是经过什么机转啊，为什么跟代谢症候群有关，其实也还没有很明确的答案。因为其实我们会有一些过敏性的问题，也是有时候是透过一个过敏源。那过敏源的原因也有很多，有的是食物，所以会不会是这样有关系也很难确定。那至少目前看起来这做一些研究是有相关联，所以很难有办法知道。那最简单就是去检查啦。那检查的方式其实很多，而且也蛮准确的，像是粪便检查，或者是用这个吹气检查。如果你到有症状的话，会建议就直接用胃镜检查了。比如说有上腹不舒服、上腹痛、胀气，那还建议胃镜检查会比较好。医师提醒，平时应注意环境及食物清洁，降低感染机会。有幽门杆菌患者或者消化方面症状者，胃镜检查也是非常重要的，用来确认是否有其他相关病症。代谢症候群者也可以接受幽门杆菌检测。记者温君台北报道。前卫福部长陈时中已戒烟近500天，他分享自己的戒烟经验，鼓励民众一起戒烟。坊间说电子烟或加热烟可以用来戒烟，还能减害，这是错误讯息。卫福部国健署强调，吸烟对身体百害而无一利。科学实证显示，加热烟无助于戒烟，其健康危害也不会低于其他烟品。为了鼓励民众正确戒烟，国健署邀请前卫福部长陈时中分享自己的戒烟经验。也希望大家不要相信这些新的烟品能够有替代的方式。那么戒烟的替代方式就是靠自己的毅力，或者是戒烟的药物能够来帮忙大家。所以呢，我们在这里也希望大家能够遵守法律的一个规定。那么也呼吁我们抽烟者为了自己的健康，为了家人的健康，我们希望大家都能够有戒烟，希望大家都不要接触烟品。最后也感谢大家能够参与今天的记者会，也希望全国的民众都能够利用我们的戒烟的服务，多元的服务方式来帮助大家。戒烟心法还是为什么要开始戒烟哈？是我们在戒烟或帮助人家戒烟哈，上其实在心理层面上，其实很多事情都是一样。你要帮助他，你首先你要接纳他，然后你要有同理心，然后肯定，然后支持加强，这几样的行为才会让你这种要做的事情变成可能，然后在心理上。那在一开始的时候，我当然一开始想要戒烟是从推动烟害防治法，想到自己是一个这样烟害的一个主管单位的主管，那没有办法以身作则，实在是有点惭愧。但心里有这样想，但是迟迟都没有行动，也大概不太可能有行动。那直到那时候，有一些新闻媒体为了一些情况，开始在问董事基金会，说这样子部长在好像抽烟是不是很不应该？那确实是不应该了。不过董事基金会并没有用严苛的态度来应对这件事情。那首先就接纳我这样子的抽烟的事实。第二男孩就是说有这样同理心，他觉得说像部长这样子也是非常算是有一点小聪明的人，也都戒不了烟，可见的这个烟害是很厉害，所以啊就跟我站在一个同样的一个角度，他并不是直接就鞭策我，他就是接纳我有抽烟，然后也就是说有同理心，那进而呢就开始来讲说肯定，如果他愿意想要戒烟，这是一件好的事情。然后办了这个戒烟救援，来支持我，来增强我，我没有退路，然后就戒下来了。
脑中无时无刻有想抽烟的念头时，阿中部长以先让今天戒烟成功，想抽烟明天再抽的座右铭，如此日复一日成功戒烟近500天。在其实肺癌的筛检，其实国民健康署已经努力了10年了，已经努力了10年，10年前就开始了。那在杨教授带领之下，展开了一连串的一些相关的研究。那因为 local 的 CT 其实也蛮吸引的，那不过因为有一些的伪阳性，进而在大家想说在测到一些伪阳的肺癌的时候，可能心理压力很大。所以我在整个的研究里面包含说，那怎么样最适切的做一个精准的工位，然后就要对最需要的人才来做，而不是讲全部的人都来做。那研究的结果其实也发现了有另外一个肺腺癌，女性的肺腺癌，就是非抽烟的人。所以那时候 local CT 在我们研究了10年之后，我们定一些相关的筛检，针对2大族群，一个是家里有肺癌的病史的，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有长期有吸烟的，就我们年包包年30的，那这样的人在50岁到74岁，那女性早个5年，那就可以做 local CT， 2年可以做一次，那这样及早来发现。我听到好像报告好像去年开始来做，我就相当有一些成就嘛。是的，刚刚部长提到，其实我们都知道癌症啊，那其实就年头，可是就做了一半就失败。对于戒烟，大概一个是怕失败而不敢开始，怕失败，然后赶快去把它化成两个哈，就做了一半就失败了，想说既然会失败，就不要开始。可以反过来想。如果你没有开始，你就不可能有成功了。这是一个重要，你应该是正面的去思考这个事情。没有开始就不会有成功。是。那你开始以后再想办法让你的成功率变高。是。不要怕失败，其实大家其实都是失败过来的人。那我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失败，但至少到现在还没有失败了哈。是。那不过吸烟人就不要怕失败。那第二个。也不用拘泥说一定要什么样方法让你戒烟成功，你可以寻求很多很多的帮助，像我可能靠个人的毅力一些思考方式，那你可以寻找一些药物，寻找一些专业咨询，这都是可以帮助你戒烟，只要它成功，什么方法都是好方法。戒烟不用一个人撑，国健署提供多元戒烟服务，住家附近的医院、卫生所、诊所、牙医诊所、社区药局都可以寻求专业服务。全台约3500家合约医师机构的医师及戒烟卫教人员会协助您戒烟，个人化的戒烟，助您挺过戒烟中的不适，战胜烟瘾。记者温俊台北报道。接下来要带您来看第一社福基金会旗下2家小作所训练的8名学员，在台湾厚道社会联合服务会支持下，在一场等路下午茶活动中服务了70多位客人。三重五华小作所学员认真地端着盘子，将甜点及饮料送到客人桌前。为了让心智障碍青年顺利进入职场工作，在社团法人台湾服务业发展协会与台湾厚道社会服务联合会发起的等路下午茶活动，三重五华及新店央北2家小作所的8位学员上场，为70多位客人提供送餐服务。我们这一群心智障碍朋友到了成年之后，可能除了学校毕业没有办法立即的去就业，所以我们需要借由一些训练，包括在我们中心内部的一些，比如说社会技能的训练啦，如何跟人互动啦，生活自理的训练，然后还有工作人格的训练，工作技能的训练，让他们可以有机会慢慢的到外面去就业。那当然没有办法立即到一般社会就业的年轻人呢，就需要有像这样的一个机会，让他们实习这样的一个经验，让他们知道在外面就业是怎么一回事。我们希望透过这样子跟现场社会大众的来宾，透过活动的交流，让来宾透过交流来认识他们，来化解对于智能障碍朋友这些误解、歧视、霸凌的问题，这样做一个社会融合。
第一社福方面表示，由新北市政府委托经营的小作所，主要是培养心智障碍青年工作态度与技能，透过3周的工作训练，协助学员完成进入职场或庇护工厂前的转型准备。我们其实会先要求他们，就是要有一些跟一般人职场一样的一个工作的态度，就要准时上下班，那可以完成就是当天的一些工作任务。那我们会透过一些简单的代工，然后培养他们的一些精细动作，那再跟透过一些团体社团，让他们可以有互相互动，然后让他们可以稳定情绪，进而到跟一般的人的做一些互动这样。第一社福方面观察发现，这些学员其实都能胜任规律单纯的工作，希望有更多企业愿意提供心智障碍青年就业机会，也呼吁社会大众对于这一群想要自立生活的青年朋友能多一点笑容及肯定。尤其我们在做清洁训练，或者是我们有很多的年轻人在便利商店上班，或者是在咖啡店，其实都可以有机会看到他们，因为像简单的这样的一个规律性的工作很适合他们，也很希望社会大众在社区里头看到他们的时候，可以给他们一点笑容，让他们更有自信，觉得自己是真的跟这个社会在一起的，然后让他们有机会可以付出他们的一些能力，有能力可以展现，那他们会更有自信。第一社福方面也欢迎有生活自理能力，想要参加作业活动甚至重返职场的身心障碍朋友，可以申请成为小作所学员，希望透过一定的训练，为心智障碍者带来更多的就业机会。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老人福利关怀协会在重阳节前夕举办陪伴长者逛卖场的活动，邀请企业志工陪伴身体逐渐退化、无力购买生活用品的阿公阿嬷欢喜购物。志工们陪着长辈逛卖场，挑选生活物资、日常用品，长辈们的脸上充满笑容与期盼，逐一选购自己想要的物品。老人福利关怀协会在重阳节举办此项活动，邀请到大同区景兴里长辈出游购物，减轻弱势长辈生活负担，更有亲盈共伴的意义。很感恩的啊，很欢喜的，看到介就要买，看介就要买，对不？那你要买啥？买啥？有波浪咖啡啦，过个一路这个啦，过个燕麦啊，这啦，我拢啉这。其实这几年我们逛卖场的活动是办了很多场的，那也不是说在北部办，其实我们上个月高雄才办完一场而已，哎呀，所以我们一年大概平均逛卖场的活动，北部加南部大概差不多会是在5场到6场左右。其实过去我们一直都是送物资到长辈的家里面去，那我们看到很多长辈其实他是很期待能够出来走一走，到户外走一走的。那有的可能行动不方便的种种因素。那后来我就想到说，其实我如果说我们可以带长辈出来外面走一走，能够选购他们想要的东西，其实这样子也是对他们讲是一种心里面的一个快乐哈。因为快乐其实很难的，就是你送东西给他，他是快乐，可是那个快乐可能只有3分啊，可是你带他出来逛卖场啊，他那个快乐可能是7分，可能是8分，所以我们才做这样的一个搭配。其实我们主要是3大类的哈，第一类就是独居长辈，第二类就是低收入户，第三类的长辈就是拾荒长者，因为拾荒长辈其实是我们协会长期在关注的哈，在照顾关怀的一个对象，因为拾荒长辈说实在的，在台湾这个社会，他是属于比较边缘的比较弱势，当然是不用讲了哈。那因为社会对他们有一些不一样的角度的一个对待跟看法，所以这个领域的这个团体这样的一个对象的话，其实是比较少被人家关注的。他们是属于低收、中低收，或者是独居老人，然后有的是身心障碍者。我们第一次跟老协配合，那当然我们里面其实之前就已经有在免费提供餐点，对，那我们老福这边是第一次，我觉得很棒。我们在蕊这个行程的时候，其实他们就已经在想我们要买什么东西，对，或者是可以买什么，对对对对对，他们都满心期待。
逛卖场对一般人来说稀松平常，但对于外出困难的独居长辈而言，却是很艰难的行程。协会特别以专车接驳，志工全程协助选购物品，让行动不便的长辈也能走出户外逛街，购买想要的生活物资，并且透过聊天与陪伴，感受到关怀与温暖。翁俊台北报道。接下来要带你来看，随着科技快速发展，生成式的人工智慧为影音创作带来重大的变革，也让假讯息的制作更为容易。政大数位传播文化行动研究室与中华白丝带关怀协会共同举办2023媒体天空领航员秋季媒体论坛，邀请传播学的教授与新闻媒体人对谈，提供参与者在 AI 浪潮下的反思空间。一起来关心全球各地的气象消息。电视台 AI 主播生动流利的播报新闻，掀起热门话题，也宣告生成式 AI 正为影音产制带来重大变革。它提供创作者更多工具，也产生更多的问题与挑战。2023媒体天空领航员秋季媒体论坛邀请传播学教授与新闻媒体界人士与谈，聚焦生成式人工智慧 AIGC 对影音产制与智慧财产权的挑战，以及假讯息与阅听权益及社群行销的影响。我们这次生成式 AI 和假新闻、假讯息这样的论坛，最主要是有两个原因哈。一个就是今年暑假，其实好莱坞很多的影音产制者罢工。那最主要他们罢工的原因，是因为觉得生成式的 AI 其实对于一些创意工作者的工作权产生许多的困扰。那因此，我们这一次政大的数位传播文化行动实验室，就跟白丝带关怀协会，我们每年秋天都会针对一些新进的议题来做媒体论坛。那这次的主题，其实我们在早上我们会有邀请到之前的大法官，也就是蔡明成教授，来谈到说，那在文创产业的这一块的智慧财产权碰到生成式的人工智慧 AIGC， 那这个部分以后要怎么样来因应，才能够善用它而不会触法。那当然同时我们也邀请了正在做许多内容产制的卫星工会的代表秘书长来跟我们的大法官对谈。那同样的，在今天上午的第二场，他也是谈到这个 AIGC 生成式人工智慧，他在影音上目前创新，在一些的内容频道上有哪些做法。所以我们有邀请到一些电视台，他可能用到的是一个 AI 主播，那有一些电视台他用到的是一些 AI 用在社群上面的一些创新的方式，我们请他来分享这样的经验。那么在下午我们的两个假新闻跟假讯息的两场，其实第一场比较针对的都是在目前所谓的假新闻它到底是怎么样传递的，然后假新闻为什么有些人他怎么样去面对假新闻，然后假新闻在一些的媒体素养教育可以有哪一些的因应措施。那在第二场我们就会针对比较是社群小编，因为我们现在蛮多的年轻朋友或是大家兼差都会要做社群小编，可是根据我们的研究发现，现在的社群小编其实还要肩负于反制假新闻。那反制假新闻如果牵扯到国与国或者是政党之间的一些不同议题的时候，它就会牵扯到网军的议题。所以我们就在想说，许多的世代在找网络小编这样的工作，那这个工作怎么样可以让他做的符合言论自由，但是又不要去触法，不会影响到霸凌或者是造成一些之前有一些比如说杨慧茹的事件，网军杨慧茹后来就是有被因为妨害公务被起诉。那我们也希望这些在做网络社群小编的一些朋友能够小心。那因此这是在社群平台的这一块，我们会针对假讯息来发表三篇相关的论文。由于 AI 科技的快速发展，让假新闻、假讯息的产制更加容易，阅听大众该如何辨别也是重要课题。生成式 AI 的话，我们发现因为同学也都很会使用，不只是查资料，甚至写作业简报都可以使用，因为真的很方便。我们大家有一个共同的心得，就是平常同学讲话都非常的开放、自由跟直白，
但是当他说话或者是在文字上表达特别文绉绉，而且不是这个人平常说话的方式的时候，我们发现其实这是用 AIGC 生成出来的。那另外就是还是会请大家去目前他所谈到讯息的一些相关的单位，不管是公部门或私部门的官网去查证。好，这个查核很重要，免得他自己也受骗上当，然后又传给他其他的亲友，造成不必要困扰，甚至造成自己触法。面对生成式 AI 对影音产业带来的巨变，以及假讯息传播在更多层面的影响，产官学界及乐听大众如何因应，在科技浪潮下已是无可避免的挑战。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再带你来看台湾媒体观察教育基金会常年推广媒体素养教育，今年更首度举办给我五分钟媒体素养短影片竞赛，吸引了超过百位师生共同参与创作。台湾媒体观察教育基金会首度举办给我五分钟媒体素养短影片竞赛，吸引超过百位师生共同参与创作，网络投票也有近1500位民众参与，其中高中职组首奖以及人气奖得奖团队来自台中市明道高中，作品加一以傀儡及面具为隐喻，呈现数位环境中的负面社群文化，反思网络匿名性造成的问题。现在网络上很常会有人就是不管内容也不看内容，就是直接去留言加一，就是跟随他的那个留言的风向。那我们想要表达这个方式是一个错误的，就是很常大家会没有思考就跟着去，可能是谩骂或是之类的。那我们也想要用透过面具，还有面具掉下来之后内侧是黑暗的，来表示就是我们都看不到那些匿名的网友是谁，那他们的内心也都是黑暗的。我觉得我们这部剧里面就是特别，就是我蛮喜欢的桥段是傀儡的部分，就是我们想要用傀儡的方式来解释，就是现在网络上很多带风向的行为，然后其实日常生活中其实也真的发生过很多类似的事情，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是大家很值得去省思的。大专校院组方面，首奖以及人气奖得奖团队来自昆山科技大学视讯传播设计系，作品键盘之后，借由主角与父亲的关系，带领观众反思网络上一言一行对于现实生活的影响。主要想要呈现的是，就是一个女生嘛，然后她在网络上就是平常生活就很压抑，但她就是在网络上发现她自己的压力，然后最后就是她，因为她爸爸遇到就是被女生误会，是网红啊，就是类似网军的感觉嘛，就开始霸凌她爸爸，然后她就在网络上觉得说。对啊，这种人是变态啊！太看表面的状态，但是实际上他后来发现那个人是他爸爸之后，他自己反而后悔。对，因为有些人就是在网络上只会看到表面，没有办法去看到很深层。然后当他在你身边的时候，可能就会你会后悔，或者是在想说为什么我当初有这种事情。评审团主席刘慧文表示，评分标准从创意、主题及技巧三个方向来评分。作品中可以看见年轻学子用各种形式表现创意，传达对媒体素养的概念。这次我们的主题是媒体素养哦，可是确实有蛮多组同学就锁定在假资讯、假讯息的这个防治上面。那他们在表达上面呢，有的同学是从主题上挑选说谁最容易受害，有些是从怎么样去跟讯息沟通，然后了解讯息的来源跟辨别真伪。那有些同学呢会把这个现象描述得非常的仔细。那所谓的创意呢，经常出现在表达的形式上面哦，比方说他们有时候会邀请长辈来入境啊，有些呢会用一些比较动画啦，或者是这个对话框的方式来呈现他们想要表达的主题。那有一组同学他们是用这个塑胶玩具啊来表达他的主题，这样，所以就形式上来说是很多样。那即使是同一个主题的表达，他们也有很细致的发挥。那就这几件事来讲，我觉得是非常有创意的。
那首先我想可能要请同学，就是说如果愿意参赛的同学可以先看看今年的作品，还有其他比赛类似比赛的作品哦，因为我们非常重视创意，所以越了解别人就越容易有发挥的空间，这是第一件事。那第二件事呢，我们也非常欢迎同学小题大做，就是说在日常生活里面如果观察到什么样的小的主题或小的资讯是适合让他用影像的方式呈现的，那我们都非常鼓励同学把小事情把它做大，因为这代表了我们在生活的每一个环节其实都需要处理资讯。那第三个就是说同学有些可能会认为说我手上的机器不是那么好，是不是会影响，其实我们比较看重的是整个呈现上的流畅度，所以同学即使用手机拍，我们都觉得只要你能够把你的 idea 做比较好的脚本，然后做比较流畅的发挥，这个倒是不用特别就是特别觉得沮丧的地方这样子。在数位汇流时代，学生们都是数位原住民。美观董事长罗世宏表示，希望透过短影音的制作，让学生了解媒体素养的概念与议题，并唤起全民对媒体素养教育的重视。我们认为说，在数位汇流而且假讯息泛滥的今天，全民都应该要有足够的这个全民素那个媒体素养，来因应数位时代的挑战。而当今的乐听人已经不再是被动接受资讯的乐听人，而应该是一个主动具有产制能力，能够跟别人协作，而且关注社会参与社会，能够共创社会共好的一个积极公民。因此这一次的给我五分钟短影音短影片媒体素养的影片竞赛以及展览呢，就是希望能够提高大家对相关议题的重视程度，而且能够参与到这个媒体素养的教育，作为一个学习者，而且也帮助别人学习的一个积极公民。这一次是我们第一次举办，但是很意外的就是参与非常的热烈。我们希望今年只是一个开端，未来能够在今年举办的这个基础之上，我们可以在明年扩大举办。给我五分钟系列展览与活动10月21、22两天在松山文创园区登场，现场展出竞赛作品以及媒体素养教案教材与优质儿少节目内容，欢迎民众共享盛举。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防及非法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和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再带你来看台北市长蒋万安、桃园市长张善政、基隆市长谢国良、新北市代理市长刘和然齐聚2023远见高峰会，畅谈打造北台湾宜居生活圈的想法，回顾一年施政，展望未来，跨域合作打造城市生活的风格概念。基北北桃合作的1200元交通月票，将城市相互连接成生活圈，创造经济产值、近零碳排的成效。在打造宜居生活圈高峰论坛上，四位市长也对施政近一年的成果与展望侃侃而谈。未来在我任内，我要把台北市打造成第一 founder friendly city， 创业家友善的城市，我们全面动起来。第二，AI driven smart city， 一个以 AI 为导向核心发展的智慧城市。第三，我也跟高岛市长讲，台北跟福冈市，这个是我们已
以及之前我去首尔跟首尔市长面对面谈，包括之前到上海，我也跟这些城市讲，我们希望即刻来落实我们双方两座城市创业家创业基地共享计划，也就是双方两座城市的创业团队创业家互访到各自城市，只要需要创业空间co-working space， 我们都可以共享。我想我们即刻来落实，所以这次台北是未来发展的一个愿景方向，目标明确，所以可以创造我们首都圈千万人口跟基北表四县市合作一起努力。我上任以后，譬如说营养午餐免费，或是这个小学里这些中小学老师，这个这些非正式的老师啊，全年聘请，让这些学校教育能够水准能够提升，老师能够安心的教书，让这些劳工说，虽然我们没有办法直接去补贴他的薪资，可是他的这个，因为劳工相对都比较年轻，可能他们的小孩在就学，所以这个营养午餐不要在你家长负担，你们的学校老师要让你们放心，他们绝对会非常安心的把小孩教好等等啊，所以这个是第一件，我们希望说他没有后顾之忧，在学校里面上学的小朋友们，这些子女们能够让他们觉得说，在桃园虽然刚刚讲说薪资不像高科技那么的光鲜亮丽，可是在桃园就学环境他们可以先安心。大家都了解我们基隆俗称渔港啊、渔都啊，它下雨呢一年超过200天，而且这200天呢有100天可能是集中在冬天的4个月里面发生的，所以我未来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特点，就是要打造基隆成为全台湾最多优良室内空间的一个城市。我们首先先打造亲子的空间，我们在我就任的3-4个月我们就打造了2座所谓的室内儿童乐园，我们在耶诞节前还可以再开2座，然后在明年第一季还可以再开3座。那现在呢，其实跟这个两位双北的市长报告一下，我也很开心，现在有很多家长其实会带孩子到我们的室内儿童来玩，因为很简单来说，因为我们室内儿童乐园虽然是公益的政府空间，但是商业等级是营业等级，但是我们把它当作是一个公益跟社会的一个设施，所以第一阶段我们希望打造亲子的，再来我们打造给成人的运动，以及大家都知道现在都很重视毛小孩，毛小孩也是跟我们小孩一样疼爱，所以未来基隆希望有很多的很棒的亲子空间以外，也会打造很多毛小孩的亲子的室内空间。我们利用我们的区域习惯跟基北北桃一起连结，所以林口我们跟八里淡水它有智慧物流，因为我们有台北港，过来后板桥新庄三重芦洲五股泰山是我们金融跟数位的中心，像 Google 的总部就在我们板桥。再往南边，到了中和新店，我们有高阶医材，因为双和医院配合我们的宝高很多的大的企业进驻。再往北走，我们可以到我们的汐止资通讯，跟我们的南港跟金融可以变成一个经贸的廊带。然后往右边走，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土城的传统的智慧制造开始转型升级。然后三鹰文创可以跟大溪整合在一起。面对四个城市如何跨域合作，蒋万安自豪1200元月票，张善政则谈到焚化垃圾合作印象深刻，也希望四个城市共同打造城市生活风格。谢国良认为深化区域合作是必要的，未来基隆捷运的建设将能大幅提升基隆的竞争力。首先基隆一定要合并成直辖市，所以我们跟新北跟双北还有跟基北北桃跟桃园，我觉得我随时随地都会提醒我们这些直辖市们，应该未来我们有机会的话一起来谈合并，但是我们要把我们自己的条件要把它提升，所以我想透过我刚刚讲的把基隆的条件做得更好，透过基隆捷运把周边的整个产业跟就业发展出来，我相信那个时候就会水到渠成。在7月份的时候有机会到新加坡去参访，新加坡他们真的非常的用心在很多政策的规划，他们有一个2030 Green Plan， 2030绿色计划，而且很明确的执行方向跟做法，
比如说，他们2030年要再多种100万棵树，很具体。他们在尖峰时段要使用大众运输工具的比例要达到75%，到2030年有25%的学校要达到碳中和。所以我们去新加坡也特别去他们的环境永续部，去跟他们座谈，去了解他们怎么样来推动达到2030年进行碳排的目标。所以台北市，我们回来我们也拟定了每10年阶段性的减排目标，2030我们要减40%，2040希望减60%，到2050100%。我觉得我们将来四个城市在这个合作平台上面，我希望在开始我们基础建设大家都在努力进行，中央也有支持一份经费，大家都非常努力，非常辛苦，因为捷运新建所造成在地交通这个冲击，可是我们开始要去打造我们四个城市合在一起所谓生活品味。生活品味叫什么？就是体育活动是一种生活品味，文化活动是一种生活品味。比如说过一阵子我再讲新北好了，你们那个椰氮城，椰氮城啊，旁边自己搞个椰氮城好不好？不好啊。那个我觉得这么近的距离，我们自己搞个椰氮城很有意思。我们过几天就搞一个万圣节。万圣节以后你们就不要再弄，我们来弄。椰氮城就你来弄啊。大家好，分工合作，把这种生活品味的层面一个一个拉抬起来。会后接受媒体联访时，被问到蓝白合议题，四人先尴尬微笑对视，张善政说没涉入细节不便评论，蒋万安重申朝政党轮替目标前进，基隆市长谢国梁则盼柯文哲侯友宜面对面谈。记者翁俊台北报道。为了要深入社区表达反毒、打诈和查贿的决心，台北市警察局中山分局举行联合社区治安会议暨校园安全座谈会，搭起警民双向沟通的桥梁。因应明年1月总统及立法委员选举，中山分局治安会议特别邀请台北地检署检察官进行查贿选、防治暴力宣导、加深民众对贿选、暴力、赌盘及假讯息介入等不法犯行的了解。我们如果说是被行贿的话，那我们就是接受了，那我们就可能是受贿罪。受贿罪的规定会在刑法上会比较轻，就是3年以下，但是还是有刑罚的。就是说，如果我们有要求别人贿赂，或是契约，或收受贿赂，或其他不正利益的话，那我们也可能会构成受贿罪。什么叫做所谓的贿赂跟不正利益？其实，在法律上来讲，因为它这个体会在现实上可能有很多种不同的形式。那当然钱财的部分大家都知道，这个就是所谓的贿赂。那其实会比较难判断是所谓的不正利益。不正利益大概可能的形态就是说，例如说一些招待啊、餐饮啊、奖品啊，或者是旅游、交通、彩券，或是代缴一些比如说规费啊，或是税。罚款等等，这个都算。其实我地检署除了电话以外，还有新的这个通报的管道。那我们在选举期间，我们会设立办的账户。那如果说各位有需要提供情资的话，也可以透过那一个这个账户跟我们地检署反映哦。那到时候我们在地检署做出去的海报上面都会留下 QR code， 随时都可以扫码。加入 LINE 好友，好，就是可以跟我们提前署反映。那我们这边是会有专人，好，负责阅读各位检举的情资。会中，中山分局相关单位更特别针对市诈反毒进行宣导，剖析各式诈骗手法，像是假投资、假检警等，保护民众财产，以及宣导新兴毒品危害，避免民众或学生成为无辜受害者。今天召开社区治安座谈会。然后包含校园安全的一个座谈会哈，我们一起来举办。那今天除了我们的相关的民意代表的办公室以及我们各里长包含我们今天也特别邀请了台北地检署的主任检察官来到现场来做这个我们即将的总统副总统以及立法委员选举的一个反贿选的一个宣导。那另外也
我们也邀请我们在那个在地的很多啊意见领袖啊等等啊，我们的民力呀、巡守队等等，我们做一个中山分局辖区治安状况的说明啊，以及我们平常的相关的防诈部分的宣导，希望借由我们今天来与会的人员呐、包含学校一些老师主任等等，希望能够帮我们来多做试诈啊，尤其是现在当前很重要的一个议题啊，就是打击诈欺犯罪。我们希望利用今天的这个机会啊，来做宣导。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青少年犯罪的问题啊，包含接触毒品啊，包含被帮派吸收，甚至成为诈欺集团的这个成员啊，这都是我们今天一个宣导的重点。透过联合社区治安会议暨校园安全座谈会，中山分局与辖区民众面对面近距离沟通，聆听民众对治安建言，达成警民合作目的，搭起警民沟通桥梁，共同维护中山区的治安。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台北市南港区在光天化日下竟然发生抢案呢，一块来看看。头戴鸭舌帽的嫌犯往前狂奔，多位民众在后方追赶。这起抢夺案件发生在南港经贸二路上，50岁的郑姓嫌犯与越南籍被害人在网路上相约兑换人民币，在被害人从银行提领现金15万元并交给嫌犯点收时，嫌犯竟然用辣椒水喷洒被害人后趁机逃逸。路过民众见状立即报警并协助追捕，最后成功在三重路一处停车场前将郑姓嫌犯拦下，由赶到现场的南港派出所员警以抢夺罪现行犯将郑姓嫌犯逮捕，同时在路旁找到嫌犯丢弃的15万元。本案犯女在网络上认识可提供换汇人民币服务之郑男，双方约定以新台币15万元在经贸二路106巷内换汇交易，犯女将前接款项交予郑男点收后，郑嫌竟掏出预藏之辣椒水朝犯女脸部喷洒，并转身逃逸。犯女随即上前追赶，路过民众见状立即报警并协助追捕郑嫌，最终在三重路玉山银行前人行道成功将郑嫌围捕。南港派出所员警同时抵达现场，将遭见义勇为民众拦下之郑嫌逮捕，并在路旁找回遭丢弃之15万元现金。OK， 那不能再来。六港盆无，你老实讲，每家里都客串，每家都会。没带的，弹掉啊！一旦你的嫌犯身上除了犯案用的防狼喷雾，还有一把折叠刀，怀疑是预谋犯案。警方调查，真嫌犯有窃盗、恐吓取材及毒品等多项前科，在网络上声称可提供换汇人民币的服务，结果却是一场骗局。警方除了将嫌犯依抢夺罪移送法办，由于案情可能涉及地下汇兑等不法交易，将进一步扩大侦办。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国民健康署无烟环境宣导影片找来前电视台运动频道主播魏华轩担任代言人，透过运动清晰的形象说明烟害防治法新法施行的重点，强化民众烟害防治的意识。一起加油，无烟环境扩大中。一手烟害己，二手烟害人，三手烟移毒人间。前电视台运动频道主播魏华轩与国民健康署一起宣导无烟清新好环境，借由热爱户外运动，呼吁民众共同遵守规定。就像《原子习惯》这本书所写的，每天只要进步一点点，那你一年就会进步37倍。那以无烟环境来讲的话，最近我家终于是无烟环境了。因为我爸爸从小受到同侪的影响，他念高职的时候，他们一群男生都在抽烟，如果不抽烟就是不酷，我们就不是朋友。所以他从10几岁抽到现在60几岁。那为什么他会戒烟呢？并不是因为他的孩子，不是因为我们这些女儿，而是他的金孙银孙即将要诞生。所以我妹妹她的小孩在今年10月底要诞生之前呢，我爸就戒烟了。可是我真的从她的戒烟过程很有感，她真的是每天进步一点点。她不是说戒就戒，她是从那种一天一包，然后到一天几根，然后再到一个月几根，
然后到最后才戒掉。所以我觉得如果我们身边的朋友在抽烟的话，用责骂或责怪的方式，我反而觉得不如你用鼓励的方式去让他不要抽烟，不要去影响到周遭的环境。那就我在运动的时候我非常有感，因为我在一开始踏入单车的时候，身边有几个朋友他们会抽烟，可是为什么他们最后会也是响应无烟的环境呢？是因为他们有动机。我觉得戒烟需要动机，那我觉得运动族群有两个动机是大家可以参考的。第一个就是为了交男女朋友，就为了有另一半，他们为了要接近喜欢的人而开始不要抽烟。然后第二个是为了运动表现，怎么说呢？比如说我在骑车的时候，一般来讲，大家看我今天穿这样，可能想象不到我蛮会爬坡骑车的。那有男生超过我的时候，想说哈，为了面子问题，我怎么可能被女生超过？所以他们就会加速。可是发现有抽烟的人，你在骑车上阳明山的时候，你会听到呼吸声。然后他想说，天哪，被女生超过实在太没面子了，所以有些男生会为了运动表现而戒烟。后来发现戒烟之后的确在高强度运动的时候可以提升他的运动表现，所以通常运动是这两个原因戒烟。然后另外一个我觉得要分享给大家的，就是有些人为了毛小孩戒烟，因为刚才在影片当中有说了嘛，一手烟害己，二手烟害人，三手烟贻害人间。那你们知道吗？那个地毯还有窗帘，当你在抽烟的时候，那些烟的那个悬浮粒子会附着在那个窗帘跟地毯。那毛小孩，比如说你猫跟狗去舔那个地毯，或是去接触到这些的时候，根据就是研究发现啊，他们得到舌癌的几率会提高。所以其实有些人是为了自己的家人或毛小孩戒烟。那我觉得无烟环境再扩大这一点，对于青少年和儿童来讲的话，我觉得非常重要。依据国健署18岁以上吸烟行为调查结果显示，室外公共场所二手烟暴露率仍有40%。烟害防治新法为了加强保护儿少免于烟害，修正重点包括禁止吸烟年龄由未满18岁提高至未满20岁，并扩大室内外禁烟公共场所，将大专院校、幼儿园、托婴中心及居家式托育场所列为全面禁烟场所。大家非常关心我们新法从3月22号实施以后，新法的一些规定，特别是今天我们对于我们整个无烟环境，就是室内空间或者室外空间，有多禁烟的场所在扩大的部分，做一个记者会来跟透过媒体朋友来跟我们民众做宣导，避免民众呢在这些场所里面啊不小心触发。那么因为这些都相关的一些法则，那么我们这一次的修法对于这些场所的一个扩大，第一个当然都包括过去没有纳入的大专院校，所以从过去的高中以下扩充到大专院校全部纳入。第二个是往下延伸，为了保护这个小朋友们免于受到烟害的一个危害，所以我们向下到幼儿园，甚至于这个托育中心，还有地下室的托育场所都全面的禁烟。另外有关酒吧跟这个餐馆，如果没有设吸烟室，室内的全面禁烟的部分。这个烟害防治法新法扩大的这个禁烟场所，那为了保护我们的儿童、青少年，还有国人的免于二手烟害哦，所以这个扩大禁烟场所的部分，从我们去年的这个调查里面也发现说，我们二手烟的保护率大概已经达到96%哦。那有一些民众的反应就会觉得说，哎，在可能有一些出入人口比较多的室外场所，就比较容易会有人在他面前吸烟哦。那所以我们的烟害防治法里面就有去调查说，那到底哪些场所他比较觉得有二手烟的困扰哦？那所以大家就可以看到说，像户外通行的场所，或者我们的公园、风景区，那另外就是我们的连锁便利商店的骑楼，那还有我们这边罗列的几个场所。所以烟害防治法的18、19条，其实我们就有授权地方政府，它可以因地制宜，依照它地方的特性来公告禁烟场所。那所以除了我们刚刚署长提到的
保护我们儿童青少年跟国人免于二手烟害物，今年已经在这个三月扩大的禁烟场所，包含大专校院、幼儿园、托婴中心，还有居家式的托育场所。另外酒吧夜店的部分，就是它要设立有独立空调的这个吸烟室以外，那就要禁烟哦。那所以我们禁烟场所大家都会知道说一定要张贴这个禁烟标志哦，那也不能提供吸烟或吸烟相关的一些器具，不然它就会被罚10000到50000哦。那我们的行为人，包含我们的民众，如果在禁烟场所吸烟，他会被罚2000到10000的这个罚款哦。那所以我们也希望说，我们从这个刚刚提到的《烟害防治法》18、19条授权地方政府公告禁烟场所的部分，我们累积到111年底，大概现在已经公告了25000多处的这个禁烟场所。那举凡说包含商圈街道那或者是学校周边像小朋友的这个通学步道，另外就候车亭那跟我们的有一些古迹或宗教场所那另外就是我们也希望说在这个骑楼的部分像便利商店或咖啡厅的这个在悠闲消费的同时，也能够享受这样的无烟清新的好环境哦。没有一手烟，就没有2、3手烟害。尚未戒烟的民众可以利用国健署提供的多元戒烟服务。全国有近3500家戒烟服务合约医事机构协助戒烟。5月15号起接受戒烟服务，还可以免除戒烟辅助用药之部分负担。记者翁俊台北报道。境外的运动赛事投注风气渐盛，有诈骗集团就利用社群软体吸引受害者投资。根据统计，有近100人被骗走1400万元。画面上是警方查扣的现金、金融卡、SIM 卡、监视器主机、手机及笔电等证物。刑事局接获线报，发现谢姓主嫌组织假博弈机房，指挥旗下成员在 IG 刊登代操作下注国外篮球、冰球赛事广告。号称赔率5到10倍，获利将近100%，吸引受害者投资。等民众要出金时，再骗取保证金。警方组成专案小组，先逮捕一名 IG 昵称某某女神的机房成员。其余机房成员见司机败露，想要逃到泰检时，则被警方在机场截获。本队于今年3月份接获线报，指称有不法假博弈证诈欺集团在台中嘉义一带经营。我们收到这个线报之后，我们积极予以查办。我们现在于嘉义市查获一宁姓女话务手后，又在桃园机场拦截围捕到想要出境到柬埔寨的4名话务手。刑事局向上溯源查获谢姓主嫌及共犯，并在高雄清查出与机房对接的水房，陆续逮捕水房干部、提款车手、收购人头账户主嫌及幕后金主等。招逮的18人依诈欺罪、洗钱防治法及组织犯罪条例移送地检署，检方已经起诉谢姓主嫌等6人。刑事局方面再次提醒民众，不要轻易相信从未谋面的网友投资，以免自己成为诈骗集团眼中的肥羊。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